迎收看关键时刻，我是张道和。台湾的关税输入了20%，不过这个20%只是台美谈判的开始而已。你看到今天赖总统怎么说？他说这个叫做暂时性的关税。暂时性关税什么概念？表示还可以谈，甚至美国的外媒报道都已经讲了。不具名的官员都说，这说法是正确的，这是来自于美国的官员，甚至里面还写到说，台湾的提案反应不错，并也接近达成最终协议。这句话代表什么？就是20%现在根本不是一个重点，重点在于我们如何达到15%。在15%里面，这关键的5%是为重要。你可以看到，尤其232的调查还要出炉，所以这表示这5%可是影响全台湾所有的产业，包括半导体、包括农业、包括汽车业，甚至影响了中小企业。所以今天全国商业总会的理事长许淑伯他特别跳出来讲，他说他打了60分，尚待补考，比如说还有这个进步的空间，这5%应该怎么谈？但他同时也呼吁了政府应该整合民间的力量，以增加谈判的筹码。好，我们现在介绍今天的来宾，第一位财经专家黄世聪，大家好；时评员张宇轩，大家好；资深媒体人吕国珍，大家好；资深社会记者林玉峰，大家好；专业专家林廷辉，大家好；资深社会记者王瑞德，大家好。石总，今天台湾的关税输入了20%，但我们知道赖总已经讲这是一个暂时性关税。我刚刚特别提到暂时性关税还可以谈，现在关键在于什么？不是20%，我们如何谈到15%？对，20%到15%中间就是一个关键的5%，这关键5%可是会影响全台湾的重要经济，哎，对，没错。事实上，现在是不分蓝绿白的时刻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因为事实上，这个关税是攸关我们全民。我觉得这也是我们目前为止可以凝聚共识一个好的方法。那当然了，今天被宣布20%的时候，我觉得大家有不一样的解读。不过，我觉得大家也不用太过担心，因为根据总统的说法是说，这个部分来说，我们已经表达跟美国愿意谈判嘛。那目前为止的20%是暂时的关税。那他是说了，因为目前为止我们跟美国的谈判没有到最后的阶段，所以20%是暂时的。好，那当然很多人就说你讲这个是讲真的还是讲假的？好，就没有错。你看路透社的报道，你看他就这样说了，这个美国官员就说了，这个赖清德总统的这个说法那是正确的，对，的确是这样子，就是说还没有达成，但他认为说这项临时的这个税率已经低于原本的税率了，那这也远低于这个目前数个月还在谈判中的其他主要贸易伙伴嘛。比如说，原本日本是25%嘛，那我们这次就降了20%。日本是从25降到15，那我们这次是20的话，他是认为说我们可以解读为台湾的提案反应不错，并且已经接近达成最后的协议，所以就是说应该会有一个最后的协议，在未来的一段时间会出现。那当然了，很多人就讲啊，说哎呀，比如说商总就说我只能够考60分啊，这个60分尚待补考，然后他呼吁政府应该整合民间的力量，以增加谈判的筹码。所以他这句话是什么？你政府需要帮忙的时候，是你尽管找，对，因为这不是你一个人去谈，对，你需要什么，我可以陪你都没关系的。没有错，为什么这样说？事实上，现在政府的确也是这样，不管是任何来自民间的力量，或是官方的力量，一定全力要把这个关税往下降。为什么？第一个，15%跟20%差5%，5%来说的话，就很多产业可能会因此消失。那更不用讲。赵总，你知道吗？事实上不是只有现在的这个对等关税，因为接下来还有232条款。那232条款是攸关我们全部的这个半导体，还有这个资通讯产品。所以我来讲嘛，真正的大难关是232。为什么真正的大难关是232？我们先给大家看一下。事实上，在目前为止来说，我们的这次的税率是20%，对不对？但20%来说的话，你看它有豁免的项目哦，豁免包括半导体、伺服器、药品、关键零件。这个矿产还有化工产品都不是在关税哦，所以20%里面是不包含这些的哦。对，好，假设不包含这些的时候，赵和你知道吗？这不含这些的话，我们出口到美国了，只有占我们整体的出口30%，我们其他65%都是包含在这里面。特别是什么？特别是像这个我们的这个伺服器，还有半导体里面的其他的产品，像显示卡啦、伺服器零件，还有伺服器整机，目前为止都是在232条款要调查的范围之内。所以来说，真正影响比较大的是232条款，因为232条款来说的话，不是只有台湾跟你看，因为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台湾的竞争伙伴包括韩国嘛。还包括日本嘛，对不对？这些都是我们竞争。如果我们的232条款的这个税率比较高的话，对我们台湾影响比较大，因为我们占半导体的出口比重是最高的，我们占到60%左右。韩国跟日本大概都是20-30%，所以我们反而影响比较高的是232。好，而且现在怕是什么？时间会提早。你看到这是美国商务部长卢特尼克，他特别说，这在7月27号的时候，他说2周内宣布对半导体进口的关税。
你这样一算，不就是8月中的时间，2周不就这时间了？对，所以我才跟你说嘛，事实上目前为止来说，台湾跟美国的贸易的谈判来说的话，除了对等关税，还有一个232，这2个要一并谈，所以才说台湾还没有到最后的这个关卡。好，那我们当然说，为什么我们就说这个5%其实差很多？赵和我跟大家讲，事实上目前为止来说，有一些产业真的受到很大的影响。第一个，我们来讲几个，第一个就是说，你看20%里面来说，高雄的螺丝螺帽。各位你知道吗？事实上，高雄的螺丝螺帽是我们台湾一个非常重要，它都是输往全世界，包括说波音飞机上面的螺丝螺帽，还有很多重工业产品或是轻工业产品的螺丝螺帽都是我们在做的。对。那我们卖到这个美国去的时候，事实上我们是这样，因为美国为什么需要台湾的这个？因为很多部分的这个产品来说，台湾可以做稍微高毛利的东西，但它高毛利来说就只有20%到25%。赵尔，如果这20%再扣下去的时候，什么都没有，就没了。假设我们的也被课关税的话，我们跟日本、韩国的竞争力就会受到影响。那再加上这个中国在下面的夹杀，变成2面夹杀，所以他们就变成非常惨的一个状况。这就是一个。然后第二个是什么？我们来讲，事实上这几天今天媒体不是有访问到吗？我们彰化的这个水五金，对不对？水五金就是我们讲家具用品里面的说话，就是包括说水龙头啦，还有那些所谓淋浴间的这个东西啊，这些水五金的这个部分。那水五金来说，在鹿港这个地方，那鹿港它这个地方是全球水五金的重镇，它的产值占台湾的80%，然后超过一半呢都是卖到这个中国去，卖到美国去的。那我们竞争对手包含韩国啦、中国还有东南亚的国家。那你看韩国税率是多少？15%，对不对？那中国当然是比我们高了。那很多东南亚国家跟我们也差不多，所以那我们韩国15%就变成是我们的心腹大患啊。所以呢，事实上目前为止的业者，你看这个税率。他的说法是什么？这个税率让我们根本没有竞争力，那订单可能会跑光。那如果没有转圜之地的话，年底将是产业的寒冬啊！形容就是产业寒冬。对，没错，你真的下去了，真的实行了，我怎么办？对，所以我才跟你讲，还这么多人。对，那我就跟你讲，这个螺丝螺帽的这个产业来说的话，虽然它的产值没那么高，但是赵尔它在当地来说的话，我们如果从这个所养的人口来说的话，至少有5万到6万人左右。那如果水五金这个产业来说的话，在当地应该养的人口应该有5到6万左右。所以这2个产业如果消失的话，这光影响就加起来12万人。对，10几万人会不见嘛？那10几万人不见的话，他当然会对你多有抱怨嘛。所以就是这样子。好，那另外我们再看一下。对于说我们经济部的这个内参报告里面来说啊，你看他说对等关税是20%，那对于这个工具机的产业非常强，因为我们对工具机最重要就是日本跟韩国。那好，那如果汇率跟2个汇率还有，因为我们前一阵子汇率不是升值吗？汇率跟税率相加的话，台湾工具机对美国的市场将形同弃守。所以你看，这个是我们的这个经济部内部的这个报告。另外，包括说我们看主机板这些东西就影响不大了，因为这是232条款里面的。那232条款到底是多少？这个我们还要有待讨论。好，那我就讲，你看我们的工具机，你知道工具机最重要的重镇在哪里吗？就在我们台中。台中有什么精密机械的工业园区，还有很多工具机的工厂都在这个台中。你说都在中彰投这个地方。另外一个好，这个水五金来说是在什么？彰化。对，中彰投。对。然后那另外一个这个高雄螺丝螺帽，所以你看，这样我们大本营很多都是在哪里？都是在中彰投。那我就讲工具机的业者啦，还有包括说像这个水五金的业者，还有一个是汽车零组件，因为汽车零组件这一次我们也被课了高关税，那这都受到很大影响。这些产业的集中点在什么地方？就在我们的中彰投。所以你看，所以我们从这个赖清德总统的民调里面，你可以看到，昨天我们不是讲过他民调嘛？你看，这是对于物价这个经济的这个状况好跟不好的这个部分，我们来仔细看哦。认为好的部分里面最低的地方就出现在哪里？就在中彰投啊，对不对？21.2是最差的。你看，比这个桃竹苗21.1、21.1、21.2都还要差很多。所以这些中小企业早就嗅到这些对，没错。好，那寻常的味道。认为最不好的、最高的，也就是在中彰投，对72.3，都比其他地方还要多。你看，比这个云嘉南多了10几个%，然后比这个所谓的这个所谓的台北市要多了12个%。所以你就知道说，事实上大家对于这个中彰投这个部分来说的话，他们从今年以来，第一个受到汇率的影响。然后再加上关税的影响，你看这是我们经济部的报告哦，形同弃守啊。那你说对这些工具机业者他怎么办？他一定，照我跟你讲，他会把这个气放在谁的身上？政府的身上，执政党身上。对呀，你今天代表我们去谈，是没错，你连这些生活东西都没办法谈完。对，我的生计怎么办？我要吃饱，我下面这么多人，多少个家庭？对，所以我就会说嘛，如果假设今天是20%的时候呢，那你看工具机这些业者都是会跟你抱怨，所以我才说要小心嘛。你看，我们如果按照这样的目前这个图来看的话，
日本15%。韩国15%，柬埔寨19%，泰国19%，缅甸40%，然后越南20%。事实上，你看我们比很多国家都还要更高。那我们主要竞争关系当然就是日本、韩国，还有包括说一些部分的国家。所以目前为止来说话，你看这个，但是我们就说，那请赖总统跟我们说一下，就是说我们目前为止付出什么条件嘛？但赖清德总统是说，谈判有保密协定，所以我们不会讲。但是他说，攸关国会权力的一部分，一定会向国会报告取得同意，还有盼在野党多加支持嘛。可是问题是，我就讲，你要在野党多加支持的时候，那你823的这个罢免的行动，如果你要跟在野党碰撞的时候，那请问你要怎么去获得支持？所以来说，事实上。这个可能要重新去思考整个大战略啊！你现在战略怎么办？我就说你到时候，照我问你，到时候如果823大罢免又弄了这个蓝绿两党，或是这个关系不好的时候，请问你这个送到国会去，你觉得会怎么样？而且不要忘了一件事情哦，我们现在前提是什么？你好不容易跟美国谈完了，是，如果我们真的很棒，谈到15%了，是，结果你这相关报告送到国会，对，国会跟你那边干，对，然后你怎么办？你难道你要跟川普讲说是我们的国会吗？对。就出大事，对，所以我才说嘛，这就是说有一些问题嘛。我说还有真的重新来思考整个大格局、大棋局的这个变化。另外，当然现在有很多人出来讲嘛，像前行政院副院长施俊吉就说啦，他就说了，现在公开这个美国谈判的时候了，那美国从32降到20，台湾让了什么？为什么不是15而是20？台湾少给了什么？要取得15%，那我们还供上什么？政府要坚持什么？让我们一起帮忙谈判好吗？所以他的意思其实就是说，我们可能要站在政府的后面。那包括说，像连这个我们的谢老大他就有说嘛，他说假设的这个真的假设谈到15%的时候，都是没有谈到15%都是利空，他是认为说应该要改组。好，无论如何，我觉得现在我们民间有非常多的声音，那这些声音来说的话，我们都是给建议，我们也希望，事实上我觉得这一次在目前为止来说，全民都还是希望能够好好的谈判，能够从20%降到15%，这是大家的希望。另外一部分就是23的条款，我们到底能够获得多少的关税？那现在呢还在进行之中，当然我们全民要站在赖清德总统的后面，但是我觉得赖清德总统也要把这整个战略想清楚，因为不是只有因为关税卡着，就是所谓的我们国会这里面，那怎么样去取得一个最后的这个，你要怎么下这盘棋，这最后都取决在你最后的这个决定。国珍，现在最大的问题点是，现在全国人民不管是蓝绿白，大家都要集合在一起。为什么？现在这关键5%会影响全台湾整体的经济的发展性。为什么这5%这么重要？你看到今天赖总统他有特别说，因为他有签保密协议，没有办法跟大家讲里面的细节到底是什么。但我们可以从字里行间里面，我们可以知道一件事情：这5%为什么这么难谈下去？他特别提到粮食安全跟国人健康，这代表什么？粮食安全跟稻米是有关系，国人健康什么？可能跟美牛是有关系。这两个有到现在这种剑拔弩张都没办法退的一个情况吗？所以5%很难谈，而且再来我们还有232条款，因为如果我们今天对美国大幅开放市场，就像日本、韩国为了降5%，降到15%，把那个20%变成5%，把那5%拿下来的时候，其实你必须要牺牲稻米跟农业，以及吃美牛跟美猪。那这个其实对于国人的健康跟粮食安全，其实会带来冲击。重点是232条款，它并没有公布了我们到底要克我们多少半导体跟 AI 伺服器的关税，这对我们影响也很大。假设如同之前美国说了，川普说过，说可能会扣到100%的关税，那我们到时候把稻米市场跟汽车市场都开放啊，你还扣我们100%的关税，那我们不是白谈呢？那为什么我说国人的饮食跟国人的健康跟粮食安全有多重要？其实农民现在是非常愤怒的。我们现在走到田间去访问农民的话，他们是发出怒吼，而且很多都是发出怒吼。你访问他，他是直接给你3字经问候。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因为我们国人农业人口大概有60万是农民嘛，好，30万是在种水稻。如果你开放稻米市场，会冲击到数十万农民的跟家庭生计啊，所以你不可以把稻米放在，当然是农民的主张，不可以把稻米放在谈判桌上做筹码，这是很多农民在说了。再来，云林稻农就讲很清楚啊，你知道美国稻米现在卖多少钱吗？1公斤30块钱，台湾米卖50块钱。你说美国1公斤30块，台湾50块。这个竞争力差那么多了，对，而且这30块还付了一个20块的竞标费用，所以美国稻米的价格实在更便宜。所以为什么稻农说政府要硬起来，你要为国人的健康跟粮食安全做保障啊？因为如果一旦我们开放市场，所有的稻农都无法生存，那以后谁帮我们种稻子？如果台湾被封锁，我们不能进口稻米，我们是会饿死在这个岛上。所以我们一定要确保说，
我们到底最后能够种多少稻子，这是非常重要。所以为什么总统今天一定要说国人的食安跟粮食安全很重要？但我还是要告诉你一个真实的现象：美国米真的很有竞争力。其实你我都已经吃了很多美国米，真的假的？你不要不相信，美国米已经进来了，早就吃很多了。台湾一年大概吃6万吨，64634吨的美国米。我告诉你怎么吃的，因为我们加入 WTO 的时候，我们又承诺逐年开放稻米市场是有配额的，所以我们到目前为止大概有14万吨的开放的额度是可以零关税的。那这个14万的额度必须要花竞标费去标，所以现在美国稻米是多1公斤多20块钱标到的，所以它1公斤是30加20是50块钱。那标到之后已经进口6万多吨，那我告诉你6万多吨是什么概念？就是140万人可以吃1整年的稻米。嘿，你才知道有142万人已经都吃到美国稻米了。那他怎么吃到？你知道吗？农会的人告诉我们，其实就混在我们一般台湾人的稻米里面。其实你在外食，不管你是自助餐、便当店，甚至回转寿司或者是冻饭，你都会吃到美国米啊。为什么我这么说呢？就是从日本的角度也可以看啊，美国常常在抗议日本说什么？这次谈判的时候一直在讲说，你知道日本对美国稻米课多少关税吗？对，美国是说你课我700%的关税，那日本怎么解释？你知道吗？其实我是课你400%而已，但总归不管是400、还是很多啊，还是很惊人嘛。那我告诉你，美国稻米的占比有多可怕吗？现在日本的稻米占比大概只有34.6万吨，大概全国45%是吃日本自己的产能米。那其他米吃什么？第一大进口的是加州的月光米。加州的月光米，重点没错，你就在讲到月光米，所以加州是种月光米，而且出口这么多到日本，加了400%的关税。接下来是中国的月光米，再来是中国一般的耕稻，就是我们那个长米。那加州月光米为什么这么有竞争力？是因为是日本后裔在加州种的，所以它卖到台湾叫做玫瑰米。吃起来就是跟我们一般吃的蓬莱米口感一模一样，因为它是日本品种的月光米，还是日裔种的。那不止哦，美国米有多有竞争力呢？在阿肯色州，他做一件事情，相信如果你有去过日本的台湾朋友，一定会知道一件事情：到机场到处都在问。你叫我踏剂还没有？我要买踏剂。对，你到日本都要买踏剂，我会扛个1支回来的那一种，价格很好嘛。通常日本是日币，到了台湾就台币嘛，一样的价格嘛，一瓶就现在大概4000多块日币。阿肯色州为了证明自己美国稻米有多厉害，他花了3年的时间，在美国培育出山田锦的米，这是一种品种米，叫山田锦。它专门做什么？做的就是酿日本的清酒。那日本的踏剂跟他合作，还真的用美国的稻米酿出踏剂来。现在美国米可以酿出日本酒来了。对，我连日本的山田锦我都可以在阿肯色州种出来，种出来之后还不是卖哦，是酿成踏剂的清酒，一瓶大概卖5200块日元。已经开始在销售，而且它的名字还取得非常好，叫踏剂不入。为什么叫不入？不是忧郁的意思，是青出于蓝，所以代表什么？美国稻米是很有竞争力的，所以现在农民很紧张。一旦开放，政府一旦开放美国稻米零关税到台湾，我就上街头抗议。所以真的很难谈了，为那5%很难谈。接下来我们汽车零组件，你不要小看汽车零组件哦，汽车零组件光产值零组件而已有将近3000亿，厂家有2700多家。从业人员整个汽车产业、泛汽车产业加起来有30万人，核心产业大概8.6万人。这次关税一打大25%，我们冲击会5.多%的产值会往下掉。接下来这个是关税课的部分呢。如果你一旦开放市场，这些汽车2500家的工厂，30万的劳工就业都会受到影响。因为你可以看到这一次的川普对全球的关税，这个是一个大战略，尤其对一些东南亚的国家，你看到不管是我们台湾或者是其他国家，但税不会差到哪里去。但有个关键是什么？就是要抗中。你看到今天他的行政命令出来，那个命令怎么样讲？他说，白宫说法，所有被认为是为了躲避适用关税而转运的商品，都将被额外征收40%的关税。这代表什么？它就是要往中国洗产地这个地方去攻。所以这告诉我们一件事情：这5%如果能谈成，你今天要站对立场，而且第二是什么？你必须要有这种抗中的决心，你才能够谈成的。对，其实那个所谓的关键密码，在赖清德总统的 Facebook 里面就已经有提到了哦。他说，如果未来渴望再调降关税，
那台美双方后续也就经供应链合作以及232条款相关议题一并磋商。什么意思呢？就2块，一块就是所谓的供应链的部分，一块就是232条款。对，那你如果把232条款把它翻开来看，刚刚有提到了，其实就是国安审查。什么叫国安审查？它里面有提到，只要涉及到影响到美国国家安全的，基本上这些产品、这些产业来讲的话，都要处理掉。比如说，我们再举个例子，无人机好了。那于无人机里面，如果你是采用大疆无人机的系统的，或者是你采用中国的零组件的，不好意思，你这些来讲的话，就是要给你高关税了。也就是说，今天如果你能够调降关税的话，唯一一个途径是什么东西？把中国供应链、红色供应链全部赶出去。斩断红色供应链，对，这个才是川普他要的东西。所以你看到他跟东南亚国家也都在警告啊。上一次我们不是讨论到越南吗？对，越南不是本来谈到11%，后来变成20%，然后再告诉越南说，如果你有中国来袭产地的话，我再加你40%。你这些东西来我讲，你中国的厂商到处跑，我都知道。那么今天就是要求这些国家全部来跟我合作，然后来进行对你的围堵。所以表面上看起来单纯是什么东西，好像是跟你谈关税贸易哦，但事实上来讲的话，就已经写得清楚。所以你把232条款的话，整个一拉出来看的话，他会做一个审查工作，这个审查工作其实还要一段时间。所以什么意思呢？我们赖政府来讲的话，不是单独只是编列什么预算要去做补贴，或是做什么东西的辅导而已，不是。是我们的所有产业当中哪些跟中国挂钩的东西，一个一个要把它点出来了，一个一个都查出来，要查出来了，被别人查到，你被别人查到，你在谈判桌上你死很惨的。对啊，那你关税就降不下来了啊！而且这次还是拉高关税也不一定啊。我们刚刚不是提到越南吗？它基本上20%，那为什么跟中国有关系的习产地的就会拉到40%？所以说真的哦，这个20%，你以为是天花板吗？我还不认为是天花板。当然，川普说15到20%是天花板没有错。问题是说，如果在今天火大了，认为说你根本没有诚意来做这些事情的话，那事实上超过20%也有可能性的。上一次不是有发现到说，为什么你华为的手机里面会有这个所谓的台积电的东西啊？对不对？那就开始查是不是新加坡卸过去的、南韩弄过去的，或是台湾弄过去的啊？那所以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他今天不要让中国跟得上美国，对，所以今天要求所有的跟美国的好朋友们，大家一起来防堵中国。而这当中来讲的话，赖清德总统已经讲出了2个要点了：供应链、232条款，其实才是谈判当中的精髓中的精髓。宇轩，为什么刚刚讲关键的5%怎么谈？为什么232是要怎么样谈？都跟所谓的半导体有关，跟什么？跟中国是有关。因为现在对于美中来讲，最大关键什么？就在晶片。只要美国靠着台湾的晶片把它掐着，就绝对没问题。但现在对于中国来说，吓惨了。为什么吓惨？今天竟然有个新闻，他说中国竟然要开始调查晶片安全的问题点。他怕的是什么？他怕的是辉达你的晶片里面竟然装了后门程式，你装了 GPS。真的会出事的。本来我跟你讲，这做贼的喊抓贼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你要看这件事情，你要先了解它的源头。美国呢，它原本是在国会里面，他们要通过一个法案说，我们要未来我们如果高阶晶片或者是相关的 AI 晶片，希望呢能够装一个叫做卫星的定位哦，也就是说相关的它有一个定位的系统，我可以去找得到说这个晶片它的位置在哪里，去了哪里。那照我问你，他为什么要这样做？就很怕你洗产地嘛，他很怕你说我这个晶片明明是卖到我们讲的 Australia， 或者是卖到 Europe， 卖到欧洲去，卖到日本去，然后你就给我偷偷的运。对，然后最后调查他的地址在中国的沙漠里面，对啊，所以人家会怕嘛，就是怕说你洗产地，所以才会有这个讨论说，我们是不是要求去做这件事情？结果没想到中国做贼还招人说，你们这个有后门软体哦。我们要来去调查哦，看看你这个晶片啊，是不是有国安的疑虑？你看哦，依照网络安全法、数位安全法、个人信息保护法，他没有照我看到这3个我就想笑。我想说，你中国制造的东西有符合网络安全、数位安全、个人的信息保护法吗？没有吧？大家每次看到中国东西就怕怕的，觉得你这全民监控，会不会都装什么后门程式？我跟你讲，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。所以呢，他现在就跟你讲说，我要去查，但是我就问一个很坦白的问题哈，他要查的是 H20嘛？对，最近好不容易有说有20万片嘛，对不对？那我就问你，那你不爽你不要拿，你觉得中国有可能不买吗？怎么可能不拿？对，像怎么可能不买？像1万块一样嘛，你不爽你不要拿，1万块你拿不拿？对不对？你晶片你要不要？不爽你不要。如果你讲这个是假动作嘛，他怎么可能真的不去跟 H20买？但他还是要把这个态度表出来，为什么？因为辉达被点名之后也是很配合，跟他讲说没有，我们绝对没有后门。也没有资安的疑虑 ，OK， 所以它其实这个审查，你想想看，它是什么阶段？刚好在中美贸易谈判的阶段嘛，所以辉达晶片在中国市场的可替代性
近期已经增加喽。但即便增加的状况之下，中国才有这个底气跟筹码，说我可以完全不要你妈。为什么我加一个妈？因为事实上的确它有一部分可以替代，但多数的其实他们如果要仰赖算力，还是需要辉达来去做支撑。因为你没有辉达去做支撑的话，对于中国发展 AI 基本上太困难。我们就举一个例子好了，你知道中国现在包括 DeepSeek 在内，很多人都在拼他们所谓的算力，拼他们的 AI 的相关的应用程式，对不对？但是你知道吗？这一则新闻它在讲的是什么？路透社讲的是中国到现在为止还在用 H100，对，或者 A100，对，然后用到死，用到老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没有替代品可以用。理论上，这种晶片呢，大概用2到5年左右。那过去他们所取得的 H100呢，它的算力呢，大概是 H20的5倍左右。但是你想想看哦，到现在为止，即便 H20要来了，他们还是努力超到爆。为什么？我举一个例子哦，比如说像 Meta， 对不对 ？Meta 就曾经讲过一个问题。他们曾经呢弄那个所谓的晶片，然后呢大概1万多片一直用，但是后来发现一个问题哦，一天之内出错400次。你知道为什么会一直出错吗？因为这个道理很简单，过度超了，他把这个晶片超到已经我们讲的都已经过度老旧，变成是说 over 了。所以对中国来讲，他们现在掀起一个产业，这个产业就是什么？要把这些 H100、A100 他们的寿命延得越长越好。所以还有一个维修的服务，对，反正也没有其他的晶片进来，我只能这样子干。反正我没有了，对，就是我把它努力的研究了它的后续的这种维保服务。比如说你有一只 iPhone 8，对不对？那你到现在为止，其实它应该过于老旧了嘛，都5、6年了。但没关系，我们就想尽办法让这个 iPhone 8能够持续的营运。反正它只要还能用了，它至少还是一只 iPhone。所以对来讲，现在出现这状况。但是为什么美国呢想要去设定所谓的定位？来，这就是在中国的一个沙漠里面呢用了我们讲的10几万张一样是辉达的晶片。那这时候你不禁想问，到底这些晶片呢，会是从哪里来的？到底这些晶片呢，为什么会跑到中国这边去？所以很显而易见的，两边都在叠对叠，但最后能不能成交，中国还是离开不了辉达的滋养。宏观取材，厘清真相，犀利精准，深入剖析，时刻掌握关键，新闻时事不漏接。老时段，新气象，我是钟浩和，关键时刻2.0，全新出击。